你能想象吗？这群人接到了甄子丹的委托，去收缴越南军的赃物。自从被公司抛弃并追杀后，因为一盘光盘失去所有的倒霉射出港岛，改名洛克，加入了东南亚的海盗小队黑胶。罪恶的港湾罗阿纳普拉，港湾的入口有着本该闪闪发光的佛像，如今却以凄惨的姿态矗立于海上。从陆地进入的话，入口总有一根不知道为谁准备的吊绳。本来应该在东京当社畜的洛克，却在这座城里与海贼共舞。他从可怜的老婆婆那儿买了果子回去，却完全不能吃。这里是国际恶棍的聚集地，所有人都互相欺骗的生存。他还是太嫩了，就连同伴们被强烈个人主义庇护的故事都没有看透。达奇出门找了台公用电话，向对方提出了12万美金的付款要求。电话没打完，陈先生开车出现在他面前。对方对他和俄罗斯人合作的事非常不满。自从那个女人到这儿来之后，生意就越来越难做了。所有赚钱的买卖都被俄罗斯人抢走了，半点仁义道德都没有，而且还想要染指海上的贸易。陈先生让达奇早点和对方撇清关系，然而达奇根本不吃他这一套，恶棍也是要讲道义的。他们当时帮忙搬运了陈先生卖给新人民军的垃圾，结果货出了大问题，陈先生却扔下烂摊的人间蒸发。至少巴拉莱卡比他更懂得仁义投资。达奇说完就离开了，陈先生在后面大喊着让他不要后悔。这是一座字面意义上的肮脏的都市，到处都是见不得光的恶棍。在沙发上睡觉的洛克被一脚踹醒，他们有工作了，是甄子丹的委托，去福库奥固岛收越南军的赃物。莱维抱怨洛克不肯穿他买的夏威夷衬衫，一天到晚都是这套白领装。汽车飞速冲向码头，殊不知这一场委托是陈先生为他们设计的陷阱。不会绑绳子的洛克再次遭到莱维的嫌弃，这么简单的事都不会，他的公司到底做什么？洛克之前属于旭日重工的物资供应部，日常的工作就是出差写报告、打电话、低头鞠躬、陪上司喝酒，忍耐也是工作之一。毕竟他可不想睡大街，大家都是这么活下去的。洛克问莱维在这里之前做的什么，偷窃、谋杀，什么坏事他都做过。莱维并不愿意谈起自己的事。突然贝尼察觉到有多艘船正在朝他们靠近，这片海域属于海盗，不可能有民用船出现。贝尼以为是边境警察的侦察舰，立刻拉响了红色警报。6艘船呈两面夹击之势跟在他们身后，明显是早有预谋。对方速度非常快，达奇也只能将船速提到最高。莱维经过一番观察后，断定追击他们的不是海警，那些家伙冒着血与硝烟的味道，他们被海贼盯上了。洛克急忙问达奇委托人的背景，没想到达奇根本没来得及查。对方的舰艇向他们发来的通讯，没想到是老熟人爱库。陈先生以加里曼丹的过路费为好处，怂恿最近生意一落千丈的爱库出动全部舰艇围剿黑胶，船只很快就被夹击包抄。达奇突然降速避让，使得两面夹击的舰艇开足火力，却痛击队友，不费吹灰之力就做掉了2艘船。夹击的时候避开火线摆阵是常识，剩下的4艘就轮到莱威出场了。她绝对是最强的女海盗。莱维一枪轰沉了右边的船后，高高跃起，跳到左边的船上，超级机枪一顿狂轰乱炸，射击造成的浓烟从船上涌出遮挡视线，后面的船只根本无法进行支援，只能听见浓烟里惨叫不断。顶着密集的枪弹，莱维跃到第3艘船，一番激烈的交战之后，莱维全线碾压，一人干翻了3艘船，毫发无伤。5艘舰艇全灭，陆艾库知道大事不妙，他惊恐地抢过方向盘，转身就跑，谁还继续陪这帮恶魔玩啊？然而从他决定出手的那一刻起，就注定只能是黑胶的猎物。莱维精准地轰出最后一炮，陆库船队全灭，一个人就灭掉了整艘船队。虽然不知道是什么将莱维变成了这样，但是对于莱维的恶魔之举，洛克却仍旧抱有信任。得知陆艾库失手后，陈先生大骂着准备卷钱跑路，然而还没来得及行动，就被巴拉莱卡堵在了家里。白忙活一场的达奇一回家就接到了巴拉莱卡打来的电话，作为赔偿，巴拉莱卡按下按钮，请他听爆炸的美妙声响。没错，他把陈先生绑在房间里炸成了渣渣。之后还有工作要委托给他们，心情畅快的达奇决定请客，带着组员去酒馆痛饮到天亮。1945年德国战败后，一批德日军趁着盟军空中侦察薄弱，乘潜艇逃离德国，一路上都算得上平安无事。在印度洋，他们发现了同盟国从南非出发的运输船，船长打算对运输船发起攻击，但船上的中佐却不同意，他们还有任务在身，完全没有必要冒这个风险。但那可是英军的船，上面搭载的还是攻击他们盟友的战略物资，难道要无视掉敌人吗？中佐表示，就算攻击了那艘船也没有任何意义，他们的国家已经没有未来了。这让船长有些惊讶，还以为中佐对大德亡了这件事无法接受，却没想到人家比他还接受良好。但就算没有意义，战斗也非打不可。鱼雷准备完毕，他们会一直战斗下去。潜艇来到了印尼群岛海域，遭到了敌军的包围和镇压，最终被深水炸弹击中而搁浅。发射管进水导致水压失控，
虽然将进水局限在发射管舱，但是潜艇已经彻底瘫痪，无法修复。再过2个小时，空气也会耗尽。日本军官选择了切腹自尽，船长自知已经无力回天，解除了所有人的职务，让大家自由选择方法死去。得知潜艇永远不会上浮后，中佐抱着画崩溃了。他手里的布伦希尔德引导的12骑士是总统在夺得政权后画下的唯一一幅画。潜艇的任务就是将这幅画藏匿起来，等到他们东山再起之时，这幅画将成为聚集四散同伴的灯塔。船长明白了，这场战争的失败在预料之中，但下一场战争还要继续。他们中佐有没有家人？但中佐却说，在大义面前，家人都不值一提。船长曾为祖国奋战而感到自豪，在注定葬身大海的现在也毫无悔恨。但是唯一让他不满的就是，他要和中佐这种连家人都不眷恋的混蛋躺进同一具棺材。那位的帝国已经结束了，因为陪着他们的痴心妄想，他的祖国，他的海军成了这样。如果能让他的孩子们不再需要仰望那晦气的纳粹旗，这次沉船也算值了。中佐暴怒地扔掉帽子，拿枪对准了船长，但船长没有丝毫畏惧。2声枪响之后，船里的一切都归于寂静。海盗开着船在海上漫游，渐渐融入小镇的洛克谈起了他曾经有潜水的经历。因为车子歇菜，只能抱着东西从码头往家走。路上遇到有人在卖偷来的潜水装备，洛克很心动，但价格太贵，没舍得买。回家正算着鱼雷艇的年费结算，达奇突然扛着那套他看上的潜水装备回来了，说是给他的礼物。洛克开心极了，却没想到正中了达克的圈套。现在的洛克无比后悔说过自己会潜水这种话。黑脚接到了一份工作，半个世纪前，德军的一艘潜艇从濒临灭亡的祖国接到了最后一道命令，那就是带着日本海军将校前往东南亚的巴达维亚。这是一场非常漫长的旅途，在船长的指挥下，潜艇顺利走完了这趟堪比麦哲伦环球的航线。而就在即将抵达目的地的时候，他们的好运到头了。正在巡查日本海军的美军发现了潜艇，并将其击沉。就这样，船长和44名海军一起消失在了漆黑的大海中。但这其中还有一个不为人知的秘密，就在出航前夜，国家安保局的亲卫队强行登舰，和他们一起离开了德国。而那位中佐的怀里紧紧抱着一幅名为布伦希尔德引导的12骑士的画作。据传作者只是一个无名画家，那幅画和潜艇一起沉睡在了大海中。虽然不知道这幅画到底有什么价值，但西班牙的古董却向他们发出委托，听说对方的爱好就是收藏纳粹时代的艺术品。本来这幅画已经被放弃了，但是去年一家法国电话公司在修复海底电缆的时候发现了潜艇，而且潜艇还保持在没有进水的状态。这附近一带的国家在海域问题上发生了争执，谁都不敢轻举妄动。这时候就轮到他们出场了，这可是经费另算的净赚5万的好活。据法国潜艇的侦查，潜艇前部已经进水，所以需要莱维和洛克从发射管进入艇内关闭遮盖器，只要把水进入的部分焊接好，就能打开里面的门。任务确定，洛克一脸苦相地穿着潜水装备，居然还要他进行水下作业，这也太难为人了。莱维催促了洛克好好检查，对方无所谓的态度让他非常火大。他们潜下去之后，就只能用信标确定位置了。达奇还给莱维带了水中枪护身。准备完毕之后，两人潜入水下，没一会儿就发现了沉在海底的庞然大物。而就在这时，海上的贝尼发现一艘船正朝他们靠近。这一带并非航路，电话公司近期也不会来检查。这艘船的出现实在是太突兀了。达奇立刻挂起泰国海军旗，伪装成执行任务的泰国海军。很快，对方船只发来联络，但对于达奇问的问题一概不予回答。达奇意识到事情不对，对方绝对不是什么善男信女，立刻回到控制室做准备。最后的打算就是干掉对方，再把莱维救出来。而那艘船的人也识破了，他们并非军方，而是大脑生物的盗墓贼。大批导弹朝着鱼雷艇发射而来，达奇驾驶着鱼雷艇飞速逃离，而海底的莱维和洛克已经进入到潜艇之中，海底的墓穴即将敞开。